门嘞，关着的呀。小雨哈，你好，大学生，好久回来。回来一段时间了。对呀嘞，回来帮着你妈能尝下菜，你妈能搞不赢。大二哥，你这个牛是穿的，穿出来技术了。哎，咋的啥子穿法？你最近下来的呀？月月呀，那个我说那个像姨妈了。哎，我说害怕你，我说害怕是你像姨妈的烧烤了哟。是啊。是啊。为啥子帮忙那么点儿哥？你还不穿排骨吗？穿排骨啊？哎，你在读大学哎哟，是谁？还没去读到好久，这谁又跑就回来了？不是噻，十月份才进来，十二月份又回来呀。这是大学生丝毫衰了，干么子？两个月又加半斤十斤。早晓得读大学恁个衰的话，我自己混个大学的，是吗，宝儿娃？人家考大学是凭本事考起去的，因为像你一样说一下就是了。石头杆三头海叫是谁？哎，我之前看到你穿过。妈能在外头找点做，你也回去看呀，好没有？不敢回去，那腰的那只还不是刚刚才硬是躺了三天了，真能下床了。二哥，你找没？没有，我没找。嗯。我就是把话说没黑眼的找的。你这运气还多好嘎，调整下来给我穿排骨的嘛。我还不是刚好这两天有时间。那小女儿嘛，在屋头那在那说了想做姨妈的嘞。哎呀，慢点哈，这东西有点重哦。小姨喝奶茶。你不喝？我那里头还有。小姨，我好久没有吃你弄的饭了。走，跟我一路走我那儿去，我天天都给你吃。要得要得。你不是拿麻辣烫料吗？啊！那冰柜那么多菜，冰柜那么多菜，就你去采呀。你一点时间就在这儿弄给你吃。对呀对呀。哎，我这还有个旧的去，咱们下班他们那个嘛。人家旧的去采，随便拿一点就够吃了。这把这个料这些准备过去煮煮去了。这把这盘盘麻辣烫的料呢，弄到锅里去煮起家来。这干料，这才是汤料。那冷呀冷呀，就弄了一坨。一包料加个三斤水就可以，想要吃淡的点的呢，可以多加一斤水。这把这些菜丢进去煮起，这宽粉，这肥牛，豆腐皮，毛肚等一下下，这一样一点就煮了一锅了。好，这煮好就出锅了。哎呀，可以留点汤汤在这头，等会儿才更好拌。再把这干料撒起，拌匀就吃。来点蒜，喜欢的就可以加，不喜欢的就可以不加。葱刺儿、香菜。好，你弄过没，姐姐？吃饭喽。喂，这烧烤就弄过呀？这鲫鱼。接着来喽。来吧。快来坐着吃了，二哥。嗯，要得。哎呦，什么？麻辣烫。彤儿，二哥，你不是要吃小鱼弄的啦？这叫啥？干面面啊？不是的，这叫干拌盘盘麻辣烫。哦。和着和一下嘛，这和一下嘛。我先尝尝。喂，我是第一回吃，还好吃。我还给你拿的油，你二哈你也可以弄。反正有油的是菜，你和弄一个。我看到油就是鱼儿。看我小娃儿好多喜欢吃的，吃了面。这鱼排。你要不要日本？你吃嘛，我吃不过口的鱼。嗯。那阵你儿来我打电话，跟幺零那喊到一起来的，他说不得空，可不行。不然就算你啊。来，儿子不要喊了。来鱼一块钱的饭，二哥，得空不？我能撵回去来烤下烧烤吗？昨天晚上我在这说，我说二哥烤的烧烤才安逸。要得，我有时间我就来给你烤烧烤，可以。哎，你们吃？吃。人家等下这一碗饭都要吃完了，不要客气。你的菜，那个两个人吃。这碗桌子太大呀。这碗太大了。